困自救。地震中如果被困，要稳定情绪，树立信心，设法脱险。由于余震会不断发生，处境还可能进一步恶化。如果无法自行脱困，应尽可能改善自己的处境，处理伤口，补充水和食物，注意保存体力，等待救援。小朋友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